巴黎疗养院日前结合巴黎国小的生命教育课程，由精神护理之家的专业团队带领附近成效良好的高龄住民和国小学童一起进行育苗活动，无论大人小孩都玩得很开心。认真地把每一株菜苗种进土里，无论是巴黎疗养院护理之家的住民，还是巴黎国小的孩子，每一位参与者脸上都有开心和期待的笑容。今天是透过一个植物了哈，其实我觉得复学习它一定我们小编会看到，哎，陪他的这些阿公阿妈哈，为什么哎会在我想的会在他们的心里面自然而然会有一种自己有一种探索跟疑问，那我也期望说我们巴黎国小呢能够多利用这周边的这些我们国家所设立的这些社福团体啊，多关怀我们周边的老人或是我们必须照顾的孩子等等之类的，让我们的孩子的生命呢更有另一番特别的启发跟意义存在。这次巴黎疗养院特别结合巴黎国小的生命教育课程，让复健成效良好的高龄住民和小朋友一起进行育苗的活动，体认生命的可贵，透过合作来育那个苗种，然后让双方可以有一个生命的交流，而且去体会生命的可贵。那其实这就是一个最好生命教育的一个实际的一个活动，而且透过这个活动，所有人都可以体会到生命的珍贵，尤其在现在天灾人祸，那么多生命就这么样瞬间就消失了。我想没有碰到意外的人应该要更懂得生命的意义，可以活出生命的光彩，跟帮助我们的社会更加的成长。疗养院也期盼以绿手指的育苗活动，象征尊重和守护生命的幼苗，不但能重视自己、尊重别人，也能关怀他人，让精神病可以去污名化。记者方健凯、林景瑜，巴黎采访报道。